九点了，九点了，起床吧，起床吧。嘿嘿，微微一笑很倾城喽。这是啥眼神儿？看着妈妈，不想起床吗？小懒猪，快，自己看外面的天，太阳都晒屁股了。哎呦，不错嘛，起来了哟。伺候你穿衣洗漱，擦个香香。要做精致的猪猪女孩，妈妈是擦脸，咻咻咻，出门出门喽。大家好，我是叶妈妈。现在还挺乖的，前面骆驼未知啊。首先取个号，等待登记。打疫苗永远都这么多人，还要交钱，心痛心痛。看这个小朋友，现在还是乖乖的，嘿嘿嘿，来戳上一针。这可是惊天地泣鬼神呐、啊，好可怜哦，眼泪都出来了。小朋友的记忆力都不太好，已经忘了刚才的疼，又可以玩了，真好真好。嘿嘿嘿，大神球，我们到家了。小眼神球场，旁边那个阿姨仿佛在看我们。